你好你好欢迎光临你们从那个省来我们来自成都成都来吗成都从มา是不是对吗เชียงใหม่第一次来对第一次你们来看到เชียงใหม่喜欢什么喜欢水果吗邓丽君喜欢水果喜欢芒果山竹你吃过了吗山竹这个季节没有哇我们可以邓丽君的唱歌吗纪念她好吗请你先小城故事多充满喜和乐若是你到小城来收获特别多哇你们唱得很好谢谢谢谢来相关 You're welcome 新年快乐新年快乐 Happy New Year